们在哈德逊油田关停了联合站部分耗能较高的装置和一套10万立方米的天然气装置，减少90台耗电设备和燃气设备，同时建成3套110千瓦热泵机组，利用油田采输水余热替代燃气加油炉，连减少天然气消耗103.8万立方米。今年满身807井，用时99天就钻成了8800多米的深井；满身805井呢，用时112天就钻成了9200多米的深井。这两口井都在该领域创造了全国最快纪录。